大家好，我是 Monkey 悉尼办公室的留学移民顾问，我叫 Pam。今天由我为大家分享一下新南威尔士大学工程学院的课程介绍，以及降低了入学分数要求的这样一个信息。首先，新南威尔士大学是澳洲八大名校成员，以及世界顶尖型研究型学府之一。另外，新南威尔士大学是三个国际知名研究型大学联盟组织的成员大学之一，包括环太平洋大学联盟、全球科技大学联盟以及 Universita21 的成员大学之一。新南威尔士大学素有南半球的麻省理工之称，拥有澳洲规模最大的工程学院。另外，新南威尔士大学位居2020年 QS 世界大学排名全球43，以及2020年 US News 世界大学排名全球64位的这样的一个好成绩。近年来，新南威尔士大学的工程与技术类学科排名一路高歌猛进。新南威尔士大学在工程与技术类学科中包揽了世界各大权威排行榜的最新全澳第一，多次斩获了大满贯的这样的一个佳绩。我们来看一下，新南威尔士大学获得了2020年 QS 世界大学排名全澳第一。我们来看一下右边这里啊，紧接着第二位的是莫大。另外，新南威尔士大学的话，斩获了2020年泰晤士高等教育世界大学排名也是全澳第一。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紧接着排名第二的也是莫大。那就在近期，新南威尔士工程学院做出了重大的这个课程调整。新南威尔士工程学院的三大王牌专业降低了录取的分数要求。可以看一下这里，三大王牌专业 ：Master of Engineering、Master of Engineering Science 以及Master of Information Technology。都由原来的这个均分70的要求降到了65%，均分65就可以了。对于想要申请新南威尔士大学工程硕士的学生来说的话，无疑是一个这个大喜讯了。接下来我将分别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三大王牌专业课程。王牌课程一Master of Engineering， 这个课程的时长的话是2年。入学的时间的话是1月、6月跟9月，入学要求的话是3年或者4年相关领域工程本科学位，均分要求的话是65分。语言的要求的话，雅思总分是6.5，单项不低于6。学费的话是47,280一年。这个课程的特色的话，它首先是移民专业，然后受到 EA。就是澳大利亚工程师协会的认证，尤其适合非 EA 认证的工程本科毕业生就读。这个课程包括了60天的实习，也就是行业培训，可以为大家累积一些这个行业的这个工作经验。那这个课程的话，一共有8个专业方向，上面 highlight 的话5个受 EA 认证的这样的一个专业。那8个专业方向的话，包括 Civil、Electrical、Environmental、Mechanical、Mining and Petroleum 以及Renewable Energy and Telecommunications。第二个王牌课程的话是 Master of Engineering Science。这个课程的话，课程时长也是2年，入学的时间的话是1月、6月跟9月，入学要求的话是4年相关领域。注意了，这里是需要受认可的工程本科学位，均分要求的话也是65分。语言的要求的话，雅思总分 6.5， 单项不低于6。学费的要求的话是47,280一年。课程特色的话是可移民专业，同学可以通过写 CDR 来通过 EA 职业评估认证，尤其适合本科已经取得认证的但是想拓展学习领域的毕业生去就读。这个课程的话一共有25个专业方向。那王牌课程一跟王牌课程二的话简单来说的话，这两个课程都是为相关领域工程毕业生设计的。
那 Master of Engineering 更适合的话，本科学历没有被认证的同学攻读包括了这个实训的这样的必修课，但可以选择的这个研究方向的话，相对较窄一共只有八个这个专业方向。那 Master of Engineering Science 的话，这个课程适合本科已经取得认证但是想要拓展所学的领域的同学去申请。那不含这个实训必修课，也就是说没有实习，但是可研究的方向比较多，它有25个这个研究方向。那第三个王牌课程的话是 Master of Information Technologies，这个课程的时长的话是2年，入学的时间的话是1月、6月跟9月。入学的要求的话是没有本科背景要求，但是需要学过数学 up to year two level 的这样同学去申请。均分要求的话是65分，雅思的要求的话总分6.5，单项不低于6。学费的话是47,280刀一年。课程特色的话，也是可以申请移民，是移民专业。入读的时候是可以选择2个 major。那它的专业的设置上面的话，也是当下比较热门的 major 方向，比如 AR、Bioinformatics、Information Technologies、Database System、E-commerce System、Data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以及 Internet Working。提醒同学，新南威尔是9月份的 intake 的申请截止时间的话，是今年的7月底。那如果想要申请的同学，尽早。抓紧时间。另外，新南威尔士大学为国际留学生开设奖学金，那奖学金的这个申请的话已经开放了其中包括有5000、10000、20000甚至全额奖学金的这样一个申请。那我也把奖学金的申请链接放到了上面。谢谢大家如果同学们想要了解更多的这个新南工程学院的课程。然后不确定自己是不是能申请，可以加一下上面的微信，到时候可以把材料发给我，根据个人的这样一个情况，可以为同学们就是制定更详细的这样一个学习计划。谢谢大家。